头发现在好短，我现在真的是很不习惯。哎，请说。因为这一次我看到就是大鹏他是全新的造型，对对。然后我也想说，今天我也要用全新的造型，跟他拼了。对，没办法跟他拼，就跟他一样。呀，大鹏拿下了眼镜，绑上的辫子，更有 style。好，阿丽昨天台风夜过的还好吗 ？OK 吗？我好怕啊，真的风很大。是是是。但是真的是风雨无阻的，一定要来到现场。没错。大鹏加油。对，二位的演员，我们来回溯一下哈，到底这两个人曾经在什么时间点？去的专辑了。对。对对对，去年，但是感觉我们再早，因为我们再早一点，对，在录音室。算前年底。OK。对对对，去录音是前年底，发行是去年。对。然后大鹏帮我制作一首歌《Gentle Woman》。对对，所以那时候就结下了不解之缘，而且阿丽的唱专业、器材啊，然后就是人啊，然后音乐啊，什么一切都是非常专业的。我其实一直不想进去录音，我一直在他的那个排练室里面，就是他的琴啊，很多器材的地方都很想把东西都偷走，因为都太高级了。了解，都是最专业的器材，音乐人，想说顺便问一下，会不会有什么内幕？好，在那样的场面里面做出了 Gentle Woman， 今天阿丽来这个回报一下我们的制作人，送上什么礼物给你？我这一次呢，要送上就是带给我们阿美族的一个好运的腰带啊，对，好诶，来来来。然后那个时候，男生只要嫁到阿美族的家里面，女生就会送他一个这个代表好运，是是是，不离身。OK， 对，所以现在送上这个，希望大鹏的专辑可以能够不管是冠军，还有就是演唱会都非常的顺利，好多的好运一起来帮助。好 ，OK 啊 ，OK， 好，好的，是，对，我要不要稍微示意一下？这里就好了，大鹏，你就站在那里当 model 就好。对对对对对，哦，你是主角啊、哦，大鹏总是这么可爱客气。好，我们示意，好，谢谢，哇，感谢你们新专辑的音乐。是，但媒体没有放假，媒体其实365天都是要工作的。但辛苦，你们都是很不低调的，无名英雄。哇，很伟大哥，好，谢谢你，好，祝福大家。在台风天还是愉快平安，也祝福方大同新专辑大卖10月1号首唱会成功，请大家多多帮我们宣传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